冰箱结冰一招就搞定，你们家冰箱是不是总结冰啊？今天教你一个方法，用瓶子就可以解决。大家都知道，冰箱使用时间长了会结上厚厚一层冰，影响冰箱的制冷效果。如果长时间不清理，冰箱性能会受到影响。今天教你一个方法，让家里冰箱永远不会结冰。方法很简单，就一句话。要是怕忘了，您先点赞收藏，等有空了再找出来慢慢研究。我们用2勺盐，再加半勺水，兑一定量的白酒，把它装到一个矿泉水瓶子里。然后放到冰箱抽屉里就可以了。从今往后，你就可以跟结冰说拜拜了，不结冰了，用电量还省了。这个方法很实用吧？您都记住了吗？